我不是最后一个知道朱棣和尼克不是官配的吧？最近的疯狂动物城与王者荣耀联动，王者递交上情侣英雄却被否了，说拒绝联动情侣英雄，因为朱棣和尼克是搭档。再翻到早期的导演采访，他说不清楚两人的关系，连自己都不确定该如何看待他俩，同时也说在续集中会确认二人的关系，合理怀疑这是让大家看第二部的手段。他俩什么关系我还不清楚吗？那既可以是一起破案的好搭档，也可以是互相帮助的好朋友，连第一部的影片结尾都是。Do I know that? Yes. Yes, I do. 是不是情侣我自有判断，迪士尼这可由不得你了。